在我心里，我们一直在一起。解开让我心跳的悬念，承认吧。承认什么？你先喜欢的我。我先？又是帮我找房子，又是帮我布置家居的。那段时间简直是把我家当成你自己家了。找房子是你逼我找的，布置家居是因为李女士让我带去买生活用品。我去高家看房子的时候为什么生气？难道不是因为吃醋？说不过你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现在要睡觉了，别打扰我，好好开车。小笨蛋，是我先喜欢你的。承认了吧。你怎么不许愿啊？我最大的心愿已经在我身边了。时间曾经寄来一切，那你也可以许一个让我们一直都在一起的愿望啊。人山人海里有特别，之间在我心里感动永恒字典，我们一直在一起。解开让我心跳的悬念，简单的浪漫是我爱的平凡，不过是用余生看这里啊。也太近了吧。只要你不拍我那么丑吧。干嘛、啊、我不要。过来。我不要。拍拍。拍拍拍。三二一。你给我亲我。说了，我这个方法是按时间的，好吗，大哥？我是过来人，你懂的。好好好。喜欢哪张？这张。还有你偷亲我那张。在哪？嗯，在这儿。我也喜欢。渺小的世界。你不冷吗？哎，看到了吗？太阳出来了。嗯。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看日出，好浪漫。以后还会有更多的第一次。我林之孝要跟顾魏共度一生，白头偕老。嗯，白头偕老。也要走过去这座桥。那还是别死了。呸呸呸呸呸！我们要活着走过这座桥。